吐息，傻小，吐息，吐息，吐息，对，没错，重复这个频率。我觉得还好，我觉得还好。3。真的是验轮的，2分钟就睡着了，而且还打针了。我靠！只要他身体没有任何动静，太夸张了。等一下，现在2点呢，我们也差不多该睡了。对。不知道讲多久？对，德州扑克第一集不是第一集，不是第一局。头，今天真的有点累。现在时间是多少？早上的2点18分。2点18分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旁边有一个在给我打呼，反正我也没有睡觉，没关系。你知道他2分钟就打，2分钟打呼。傻小，我们根本是不是。好，3个就飞起来。好，然后我刚刚已经订好脚架，好，那我就开始我们的功课。然后我玩蝴蝶刀，他也醒不来。对，我玩蝴蝶刀，他也醒不来。第一局，现在是第一局。对，好，来，来走。还蛮强的，是什么东西？第一局，喵，赢了。这是第2局吧？大家，这是第2局。来，走。我们来，那个我放弃。为什么？因为你一定赢。然后第2局，那个疼啊，哇，不是，你要疼哦，你可以不要这样。这个他旁边搞。叫我们起来，丢弃他。对。他每天看到那个影片，他都疯掉。他就想说，我这么打呼这么大声他们讲话我怎么起不来？太可惜。什么鬼影片啊？傻小啦！你可以把那个播给其他人。对。好，第3局，毛赢。喵。第4局，你很抬，857抬一个7，857是什么数字？我觉得还好，苗子赢，怎么赢不了？呀！在场就我们3个人，为什么你谁啊？他帮忙打传送了，不是？原来如此。2点26分。不要学我，我可以去。我有那么更好的事情。继续翻。我有3个4耶，等一下，这样给大家看一下，这是刚好抽的5张都是一个4胡哎，哇，真是难得一见的机会了，这是我懵逼耶。平手！哎，第6局，第3，第5局，第6呀！哦，天哪！我们第6局，藤椅，他都不会起来。我牌飞，我现在不是，我牌会乱飞，我不会那样跑。没关系，至少我没有拍你。卡掉。Nice。第7局。第7局平。为什么我就是平手，不然就是指数感？所以他平。第8局893有什么数字？这个我也有吧？第8局
平啊，第几局啊？我玩都不知道第几局。第九，好，第九，还好我还记得。好，哦，傻西。第九局，我操，疼死了。哭啊！好，第10局956，569，我靠，321狗，你这丢哪里？所以我们第10局平，刚刚赢最多的是谁？你吧，那个赢。 It was at this moment that he knew. He fucked up. 我们真的是完全睡不着的关系，所以我们决定拍第2季。不对啊，第2集我们穿同样的衣服。你在看？我要把心脏病来想想他起来，但是我们不知道有没有效果，就来试试看。你不要拍他的影，你不要傻起来了，你就听着那边搞。好，那如果他起来的话，影片就到此结束哦。那可能要录很久呢。对，我知道要录很久，可能要录好几集。 3、4、5、6，鬼拍你，鬼拍要拍你，来，1、2，可是说会延迟，1、2、3、4。我惨了，他真的输了，我一直输了，干11、2、3。没有6、7、8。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。怎么赢的？10、11、12、3、4、5。这影片很多脏话。对。3、5。干，这是资料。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我终于赢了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。怎样？都远距离啊，远距离啊。为什么可以唱歌？我不知道。来哦1、2、3、4、5、6。我们打完这个就下一集。好，没问题。 20点半，快吧。耶，57。可以再讲吗？哦，好了。丢出去，丢出去，就不要。垃圾。19点，那我们第2集就先到这边结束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 Looks like it's sweeping time. 这真的是跟我阿姑的声音。请告诉我现在的时间。4点20，我们不用睡觉了。啊，对，就是这样子，深呼吸，大笑，吐气，深呼吸，吐气，对，没错，重复这个频率，重复之后我们就不用睡觉了，耶！其实我们也可以睡觉，只不过想想周边有很多猪在叫。那请问一下，在影片结束之前，有什么想要对大家说的呢？这是第3集哦。
再说一次，最后一次，讲大声一点。可不可以？好，我们这期就到这边结束了，希望大家会喜欢这一集的影片。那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我们今晚不用睡了。